欢迎登来最新新闻的现场，新闻继续要来看是中华性命社会福利基金会在嘉义县的体育馆所举办的田径运动会比赛项目，融入到体能、健康和趣味，和现场参赛一点陪同真投入。虽然工作竞争的气氛真紧张，但是伫个各个竞赛一场内，有关是时常出现着相当趣味的场面。嘉义县银发组田径运动会吸引800多位长辈参加，长辈以老一辈嘉义人大会操开场后，陆续投入各项比赛。来自宜德乡的田径无惊动，102岁红丁金彩，甲80岁红文静，共同代表汉卡田径活力站参赛。红丁金彩特别参与命运推手的项目比赛。咱嘉义县吼是一个吼士大人较侪的这个县市啦，虽然讲咱的财政有较困难，但是为着要让咱的这个时段有一个快乐的场所，会当每一工点啊吼，安尼生长身心吼，会当做一下运动，会当跳一下舞，唱一下歌，所以着县长特别拨出经费。伫17个县市，虽然咱有18个县市啦吼，但是已经有17个迄这个要弄错了，18个乡镇啦吼，你们这个要剪掉哦吼，有18个乡镇吼。啊，有在17个乡镇内底，咱已经设有这个青春活力站。啊，这就是士大人会当踮遐运动、跳舞，做一点啊，跟大家交流的这个所在。啊，今仔这运动会就是讲吼，咱要看卖吼，看咱这个青春活力站到底办了成果安怎。今仔日我看着非常欢喜，因为吼咱遮的每一个士大，因大家拢啊真健康、真活泼。嘉义人口，嘉义老年人口是人口密度最高的，那总共加起来，今天参加的这个。这个老人 人有将近500位，800位、总共有50000岁，将近50000岁啊！这个带给我们嘉义哈、这个很好的一个环境。田径运动会比赛项目融合体能、健康甲趣味，现场参赛长辈拢非常的投入。虽然竞争气氛紧张，但各竞赛场地仍不时出现趣味的场面。中华性命社会福利基金会指出，田径运动会包括棒球、九宫格、一套着中等注重技巧的项目，也有四项团形、新会相传等轻松的项目。希望透过竞赛，为长辈打造一个健康的舞台，并鼓励更多长辈走出户外，影响健康、研发人生。新闻中来城播出市采访报道。